双向小钢炮装进机甲外壳，彻底改变了我对小音箱的认识。透明机甲赛博风外观，瞬间就让我感受到了它工业风的魅力。加上七彩幻影流光灯，声光同步，把氛围感直接拉满。一盒双喇叭，高音通透，低音浑厚，光随悦动，让我享受视听双重盛宴。关键这诱人的机甲小钢炮，价格是真的不贵。1月就要全场景，小钢炮、震撼机甲造型，科技感十足，10瓦大功率双喇叭发声，2台串联360度环绕立体音，5.0蓝牙连接，鲜活的声音从每个角落传进耳朵。锂电池，大容量持续续航。